Hello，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我是无敌的频道，我是无敌。今天呢，我们要来玩Free Fire，我要回去这场，对了，开头要先讲一下，各位是不是觉得我们很久没有录Free Fire 了呢？那我觉得就是虽然蛮久没录Free Fire，可是我的频道已经有蛮多是Free Fire 的，可能别的观众看了想要有一些多的种类吧，可能啦。对，所以我最近就是还蛮在想要玩什么，就多元化一点啦，呵呵。好，所以呢，我们就是还是会录一下 Free Fire 啦，而且就是那个最近啊，不是感冒，然后又考试什么的一堆一直来，让我没办法。海哥，有人。对，没办法让我拍更多片子，所以各位多包容一下吧。反正我观众现在没多少啦，但是我们还是要珍惜一下有这个频道。频道应该是有人想要拥有的吧？应该啦。好，总之呢，哎呦，吓死人了。OK， 我们来这个近距离。好，我们，哎呦，有人，没关系，我们这边先来搜这个地方的物资呗。然后就是，如果你们有想要看更多的游戏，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哟。但不要乱留言哦。然后呢？以后我会就是做一个那个些游戏更多的那个介绍，对。然后这次真的我这次玩主要也是想用电脑场来让各位看一下我有在练的那个，可是不一定啊，就是每一场可能可以展现的不一定是都是很厉害的。可能有时候失手了一下，而且尤其是录影片的时候，最容易紧张。对，就是当你想拍好的时候，你平常玩明明就很顺、很厉害、很棒，但是每当你开始录影片，要自己讲话，要边讲话还要边录影。这是我自己觉得啦，是一个蛮大的一个挑战，对。好，所以我们就是在迈向那个，因为我本来是没有想要当 YouTuber 的志愿，但是新奇有趣好玩嘛，想说试试看。然后我现在想要去B 大街，因为我现在不只杀一个人，等一下我开始咳嗽了。我的各位这一集要包容一下，有点感冒。我们来这边，刚本来是要来这边的，但是队友不想要来这边，那我至少收完基本物资，我可以来这边收一下。然后我有抽到永久的，就是在那个幸运箱里面有抽到永久的 M4A1 涂装，但它不是那种很厉害的那一种啦。对。好，等我们拿到 M4A1 的时候，就可以让你们看看它，因为我已经。自从我有这个 M4A1 涂装开始之后，我就再也不用 Scar 了，所以 Scar 的部分要练自己练呗，呵呵。奇怪了，今天来这边怎么都没有敌人？不太好了，我们可以先收一下物资，等一下再那个把刚队友打掉的那些电脑都搬回来有人呢，我才刚说完呢。
的，现在开始有电脑了，这个是我们就苗头好了。OK， 好，那这边有一个，我们这边直接处理掉刚那只，应该在这边应该就可以得到不少的紫砂树。OK， 我听到那个是 M4A1 的声音，我还蛮开心的，因为这一集我要做的主题终于来了。OK， 来吧。在哪？你这苗头吧。好的，那 M4A1 我们就赶快捡起来呗。M4A1，对，就是这把蓝色的哦，它现在不算。它不是那个，可是我就是忘了在哪一个那个信息箱抽到就对了。它的头盔还不错，可是刚被我用 SKS 打，应该已经没有很好了吧？我们赶快多捡一下这边它的那个物资哦。我现在杀5个人，不知道有没有超越队友。应该还有倒地还没有杀，完全是直接杀掉的。对，我现在在开车绕全场。我们苏朗姆苏丁啦，这场歌可能真的要开大声一点看，因为我这一场我自己都觉得我现在讲话声音很小，可是我讲太大声，我又要开始咳嗽了，对不起各位。然后我们现在就先来这边，上来这边，想要杀一些电脑，又开始了。后面有人呢，我们就直接坐上去吧。哦，这场应该是电脑厂的示范。这个是真人吗？哎呦！哦，等一下，这个是。OK， 还蛮平均的啦，我自己觉得。等一下，这是落电脑了。然后真的还蛮平均的，只能这样说吧。可是，等一下这是真人吗？哦，好，是假的。我以为想说他会打车，会不会是真的？好，没关系。这边好像蛮多尸体包的，刚刚可能这边上来这边的时候有大战过一场，真的蛮多尸体包的。好，现在我们前面又有人了，好，我们就先事不宜迟冲过去吧。虽然本来主题没有要开车啦，但是开车比较快，而且刚刚也蛮多用 M4A1 杀掉人的。嘿，这。OK， 直接死！我以为他又要倒地，我又要再撞很多次。现在9杀了。唉，不知道这一集有没有点阅数？应该没有吧？这一直在咳嗽，呵呵。然后现在我在想要去哪里。因为每次的路线好像都蛮固定的，就是山亭，然后到 B 大街下面那个部分，之后然后就再开始乱绕，都没有，就是真的都乱逛一通啦，呵呵。那现在人已经变少，或许我们要开始谨慎了，因为其实第1名不是我们这队的，但是我是第3名。对，我都没有上名次，就直接把这个处理掉，撞死一只。OK， 我明明看到一只的啊，算了，那只这个就有杀吧。对，为什么要一直跟着我啊？好的，现在我想去前面。如果有 M49，我想要给各位看一下 M49涂装台上面有人。
然后这个地形好像对这个不是很适合，所以我直接杀了，杀死 ，OK。然后那个开车的好像当掉了，所以现在他就当掉了，呵呵。好的，我还想说，我咳嗽有好一点，突然啦，你想干嘛？想上车吗？我好像想上车哎，好吧，没关系。哇操，真想上车。然后，这个我觉得那个 MP40的涂装其实还算不错，我自己觉得啦。有人，好，我们现在就3号挂机了吗？没关系，我们就让他处理掉这一只。来，这边有一个这个空投，我是下来捡了一下。对了，对，因为我其实本来就要拿帽子。没关系，我们现在先吃个香菇歇会儿啦。可以了，开车开车。现在还剩下3个人，剩下2个人。那边是不是有很多人啊？又开始了。哦，哇，吃鸡了！没想到，其实没有完全测试到啦，我们下次再多开几集，然后来把它开一下这个 M4A1 跟就是我们现在这组搭配的那个攻击力啊什么的，叽呱啦的。好，那我们果然还是杀最多的耶！好，我们就好友加好加满吧。好，那我们这一集就到这边结束哦。虽然这一集一直在咳嗽，但是我们至少吃鸡给你看，给你们看。对，你看就开始了。好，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点个喜欢，加订阅。更喜欢的话，希望你可以帮我分享给你的家人知道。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拜拜。